你要去吃早餐吗？你要去吃早餐吗？嗨，你去吃。你是很累是吗？咖喱好吃，还有那个生鱼片好吃。照片在这里，生鱼片好吃是不是？好吃，很新鲜。美女又有口罩了，见面礼。今天除了口罩，还有别的，谢谢。不然还是要带回台湾。布丁很好吃，请问这位先生，这里有什么好吃？他说布丁好吃，什么好吃？他问你什么好吃，你说胃口好。想说我听不懂是什么好吃啊？这个都好吃。鱼呀，鲑鱼呀。好的。这是什么胡萝卜汁吗？那天的比较好，就是第一天的比较好。这位先生有什么好吃？你今天为什么穿熊衣服？你是熊吗？你是熊孩子？你有没有被欧姆蛋打？这是欧姆蛋吗？那不是狗狗，就是狗狗的蛋吗？是这样子。对啊。还有菜、料、咖喱饭，你妈妈刚才说好吃，汤咖喱好吃。有些。啊，这里有玉米耶！我随便一些就是我最爱吃的玉米嘛。还有鸡块，就先介绍到这。我要先去拿餐点了。我们现在来到计时台里面，200。计时台，帮忙在买票，一个人要200，票长这样子。计时台的票。它是磁铁，它可以吸起来的，可以耶。买了这只小熊，但是有硬实际的。对呀、好可爱。那我要。它哪里有写计时？脚啊。好可爱。脚上有这个，然后它害羞，橘子比较尖的熊，它好像在偷看，好好笑。对啊，它眼睛遮不住。那你有什么？有扭到吗？哦，是大耳狗跟 Kitty， 可是这个我要给家里。模型，这里有模型，学校的模型。札幌农学校。答对了。札幌农学校就是很有名的那个牛奶饼干，伴手礼就是他们家的。好的，札幌农学校长这么大，这样子，整个景给大家看一下。比利时，你跑了学校就垮了。他遮不住眼睛哎。人家是这样子。偷看。这样。好的，哎，有盖章的地方。我们现在这一站来到了札幌的远山公园，这边动物非常多，可是真的要小心，都是雪，很难走，会跌死的了。在门口做什么呢？他们在盖章的了。我们在盖章，他给我这个，可是我没盖好。你是很忙了，我们要跟着地图走的了。哇，好多区哦！我是用这本书最多公用的人。你是很会用的了。现在来到是猫头鹰，猫头鹰不理人。哇，大嘴鸟吗 ？Hello，Hello， 怎么样？我们的第一站发生了什么事情？上车睡觉，下车尿尿。我们在等老人团串赛。我们去哪里都忘记，你还想去冲绳？你为什么昨天说我干嘛要去冲绳？我有说干嘛要去冲绳？他没说，我没说，我说要去冲绳。他不承认，不承认他昨天顶嘴的了。好叛逆啊！台面上跟台面下是2个人，双面人的了。双子座的人就是这样子，不知道说怎样。双子座的人就是这样子。你现在是什么？金虫。在厕所面前发疯。昨天，然后拍我的眼睛，我可以看到他们在我的眼睛里
金虫在你眼睛里。我是希望这一段不要被剪进去。小莹姐姐出来了，老人团的忙内。哇，棒！快点够，这有活力，整个有鸟气呀。怎么这么大？是不是你拿？可以数数测测。这里还有介绍他们每个人。羊咩咩啊！羊咩咩是杨博最爱吃的羊咩咩。哦，他们在磨脚哎。绵羊哪有脚？磨头，可爱哟。这个马在干嘛？吃草，小马儿都在吃饭。小型马，跟我一样是小只马。够悲惨，够悲惨。是美惠，美惠在做坏事。我姐说这个是鸭子。我们来看看它是什么。白天鹅的了 ，Made in China 的白天鹅。我的老天鹅。对啊，为什么中国大陆的要飞来这里？它自己游过来的。这里是没有国产的吗？哦，他们在走过去了，他们在走路。粉在那。你有没有看过一个 IG 影片？是什么？等一下进去，我拍给你看。我觉得应该不是一个很正常的影片。你看，11。啊，里面有东西吃啊！他把它甩出来了。哇！他把它甩出来了！哇，好会甩哦！好可爱。他一直在那边来回走干嘛？我来玩球球。还找到海豹啊？有，然后我看到一直在演。出来了。有脚，它有看一下。这狮子，这是那个辛巴那个。来呀！辛巴。我们要来拍红豆腐饼。你在干嘛？吃血。哦。的舌头是很短的了，外面是很漂亮的了，神社都是树。然后现在这里好多人哦。上次我们2023来的时候根本就没有人。Hello， 哇，他走路好可爱哟！爸爸在那边排队，但是他的脸很臭。哦，到了！我们买15个啊，要帮忙拿。我是腐饼富翁。腐饼好，腐饼这边成功的腐饼很好吃哦。腐饼土豪。好，我帮你跟神功拍。好。我们现在来到白色恋人。整点的时候，他说会有鸟跑出来。什么鸟啊？啊，小木偶跑出来了，会有小木偶跑出来。白色恋人，好可爱！跑出来了，很冷呢。师傅怎么在外面？他在叫，他是在叫吗？他在出来叫。不是。北极熊的屁屁，好可爱哦！厨师的屁屁。太靠花耶！谁？
哇，真的耶！我们要进去了，旋转门。要压。好多人啊！超多人的。因为今天日本人放假。难怪那么多日本白色恋人。可以做磁铁。啊。你也可以小 baby 或是情人的。的盒子就是你专属的。各种造型的恋。掉到水里。哇！现在只有一边有。哇！怎么会这样？熊熊出任务，换我去楼上看看。餐厅。看一下什么？哦。好，我下去了。我们到大通公园了。后面是那个计时塔。电视塔。这样子手机要放在这边就可以拍到了。放太高的话拍不到。这有圣诞树，好浪漫哦！为什么会跟你一起来呢？不要啰嗦。进来了，雪雕女神像，这是女神像。这是高速婆婆吗？高速婆婆。我想跟高速婆婆拍照，好可爱啊！继续，旁边是小小兵，没有提姆熊。小小兵好可爱。没有提姆熊扣分，扣分。这里是鸟，还有什么？看不懂。准备找吃的，我是蛮饿的。这里是，这个好可爱哦！这什么？不知道，可是好可爱。那个鸟比较可爱吧？鸟三兄弟，有熊熊。来吃拉面，酱油拉面。你是札幌特制中华荞麦，札幌特制中华荞麦酱油拉面。太长了。然后我的是札幌特制味噌，然后这是好吃的炸鸡。这是炸鸡吗？还是烤鸡呀？等一下还有别的行程呢。炸鸡。好美手。没有对焦到。炸鸡是好吃的，还有腌入味。我要什么？看我自己。我觉得蛮好吃的。味噌normal は是隔壁小鸡的。我觉得味噌的比较好吃，味噌的比较好吃，然后酱油还好，但是如果没吃过，还是可以来吃吃看。座位很小，座位很小。拜拜。这里是 ，Hello。我什么都想要买海报。这里可以吃泡面诶。辛拉面我是不敢吃的，太辣了。可能也啊。哇！
学初音。然后这是实验室，超漂亮的实验室。这里都是吃的，没有一个卖热狗的，都是吃的。今天是最后一天，好壮观哦！天哪！这里有表演，今天还有月亮。他在表演，他在这个雪球、金球里面表演。好厉害！啊！这里有表演，卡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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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的手要断掉了，好酸哦！这边有很多人，哎呦，还以为是跨年的了，因为大家今天放假。放假不在家出来干嘛？你放假会在家吗？对啊。会不会是雪季就是很漂亮，所以大家都要出门？真的很漂亮，而且它那个灯光效果很赞哎，就是那个音响差点耳聋的了。我们要继续看其他的雪雕了，好像精灵那个有没有？是精灵吗？看起来像鬼娃娃。他把那个那么丑的说是精灵，把我的那个可爱海报说是乌龟，我是看不懂的了。美惠说这是精灵娃娃，但我们看起来是比较像鬼娃娃。黑魔导女孩，好漂亮。黑魔导女孩是谁？我不知道。游戏王你没有看？哦，你就是没有看，你在给我。这个很重要哦，真的是游戏王哎，就是这个忙内喜欢的，这个是钢弹，应该会有人喜欢吧？给他一点版面哦，他亮眼睛了，刚好亮眼睛。哦，看起来
来好像是很帅。哇哇！好像是挺帅的。这个我不知道是什么。这个我都不知道是谁，但是好像很多人拍，就拍一下呗。作妖的妹妹，你不要只认识妹妹好吗？我就只认得她。然后第五人格有点烂掉了，还是好多人。然后我们要往前走。人开始涌过来。涌吗？可能是哦，真的耶！我不能当公主了，天竺鼠车车。你好没礼貌，我要在你旁边。然后这是一个老鼠还是什么熊？随便。然后这里亮灯了，所以不知道是不是有表演。哇，粉红色的，它是会变色的了。这个是人气投票第2名，但是其实我看不太出来它是什么。然后这里还有这个，我是觉得长得很像萝卜啊。然后这个是笑笑的人，其实是蛮可爱的。这里是熊熊，这个熊长得怪怪的。今天有下大雪。哦，猫内最喜欢的熊熊，有熊出没。这是马里奥的精灵，好可爱哦。这是牛吗？哦，这个是宝可梦。这是假地鼠不是吗？不是。我们现在走丢了，我们现在正在寻找胖胖。这地板都超滑啊！这里很恐怖的了，他们在应援什么？这是猎人吗？这是猎人吗？这是优胜。这个是月亮跟喇叭。热气球，这2个不知道是什么。结束，逛完了，怎么样？有的都融化。没有记忆卡啊，我全部都看过了。怎么样？看完的感想是什么？我咖啡等起。你呢？你们有看到第1名吗？没注意看。他们对第1名好像有点意见。结束了。这是我的脚印。大脚哈利。他说我是大脚哈利。我们走了1个半小时，看完雪季，然后现在要叫计程车回去，因为要走太远了。但我觉得蛮好看的，蛮值得来看的。如果你是脚很勇健的人，是大力推荐的。如果你是脚比较无力的人，就会变成这样子，看完会变成这样子。如果你是脚比较有力的，看完大概像这样子。他给灰魔岛女孩第1名。黑魔岛女孩不是灰魔。你给什么第1名？魔物猎人。魔物猎人。操！你给什么第1名？我哆啦 A 梦。那没想到就有哆啦 A 梦。哪有哆啦 A 梦？第一个就哆啦 A 梦啊。那个是那个高速婆婆不是吗？那很像哆啦 A 梦，不是吗？天哪！我们现在上车了，我们要去hotel，所以我们要坐车回hotel。雪季最后一天，所以很多人。我觉得雪雕比冰雕好看，在雪地里开车感觉也蛮棒的。以后有机会我也想试试看。可是这里没有县道大家是怎么开的呢？人人行动都可以巴士。OK， 还是这样就是3道。3道猴。3道猴。
捞不到。哦，没有，有了吧？哦，哦，要到了。哎，没到。啊！啊！哦哦！那夹子很美丽啊！呜呜！因为它只有中间的时候最好。那捞得过了，捞不到水。有吗？没有啊。